刘国梁终于选择了不再退赛，而且呢派出了刘国镇率领着三弟子外加上了四名主力共同来出战 WTT 比赛的，非常有希望呢可以包揽三个冠军。谈到这里之前，欢迎大家点赞关注阿信聊球，有趣又有料，我们共同聊下三个点。首先第一点，刘国梁他的战略安排战术的转变呢，其中呢刘国梁过去的比赛当中一直呢都是选择了退出，但是直到如今呢在欧洲的斯洛文尼亚 WTT 的比赛呢，刘国梁正式给到了刘国镇，让他呢率领着国乒五名男乒选手两名女乒选手共同来出战了比赛。可以说呢刘国梁这一次的转变呢背后呢也是有他的原因所在的。过去呢包括了年初 WTT 卡塔尔的公开赛呢刘国梁选择了退出，那么直到后来包括了亚锦赛等等一系列的比赛，刘国梁都是非常果断非常干脆的直接选择了退出。那么在过后呢受到了很多的议论很多的压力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刘国梁他面对的压力也比较大，放着这么好的参赛机会，这么好的锻炼年轻选手的机会，为什么刘国梁不去啊？所以呢经过了一番讨论还有思考之后呢，刘国梁就做出了选择，派出了刘国镇让他去带队参加比赛。然后我们再来聊到第二个点，为什么是给到刘国镇让他去带队呢？那么背后呢也是有他的安排用意所在的。首先呢刘国镇他带出的三名弟子确实很出色，刘国镇呢这一次他既能够带领着他的弟子去冲击斯洛文尼亚的比赛冠军，另外呢也可以为他在未来的比赛当中有机会成为男子乒乓球队的负责人这个位置做好准备的。现在呢男乒队伍是秦志戬来接班的，那么刘国镇他如果说能够得到很大的提升，他带队取得了很高的成绩，未来呢刘国镇就有机会去接班秦志戬的位置也是为我们国乒队伍未来的一个人才培养，未来的教练组人员的更换跟接班做好准备的。而且我们要了解到包括了刘国镇的三名弟子，零零后的王楚钦，还有呢直通赛的冠军周启豪黑马选手，接着呢还有刘丁硕，全运会的比赛当中可以说是一黑到底，直到最后的决赛差一点呢还能够，直到最后的决赛虽然说输给了樊振东，但是呢他能够拿到亚军，也说明了刘国镇他能够培养出非常出色的弟子，说明了他的实力除了他的三大弟子呢，另外还包括了林高远还有梁靖昆这名扫地僧的球员。女子乒乓球队呢包括了刘伟桑，包括了王艺迪，一共呢两名女乒五名男乒七名主力的选手，在刘国镇的率领之下可以说呢信心满满，有机会包揽冠军也就是我们最后一起谈到的第三个点，为什么说刘国镇还有刘国梁这么有信心可以去包揽冠军呢？其实一方面离不开我们国乒队伍的总体实力，尤其是男乒的五名主力选手个个都是黑马，个个的总体实力都非常的强悍，而且呢本次的比赛当中男乒呢拿到冠军没有很大的问题了。女子乒乓球队呢有了王艺迪还有刘伟桑，尤其是王艺迪，王艺迪在全运会呢拿到了两个冠军，凭借他现在的爆发力，女子乒乓球队获得冠军也没有很大的问题所以说呢单打的男乒跟女乒很大的机会可以夺冠，还有混双的比赛呢有了林高远的带队之下可以说呢冠军也非常稳的了。那么我们综合对比之下呢，包括了单打包括了混双，我们国乒呢这三个冠军都非常有信心可以稳稳的拿下来的。在我个人的角度看来呢也非常支持非常认同刘国梁首先做出了这个转变，至少呢可以给到年轻选手去参赛的，另外呢还有给到刘国镇让他去带队，最后呢还有帮助我们国乒去包揽比赛的冠军。综合以上的三个点，我个人非常看好国乒队伍的。大家是否认同刘国梁这一次的安排呢？欢迎做出你的点评，也欢迎大家点点关注并转发，阿信和大家下期接着分享探讨，感谢大家的支持，下期。